好吧，开始啊，先开始啊。这个电源切掉，电源切掉，然后开水嘞，就是呛呛，像啊呛啊淡啊，水切掉，药水甲喷进。那个喷了脚嘞。店长在拍教学影片。以后自己去 YouTube 看就好了。要具有自信啊！啊，如果会怕的话，就戴口罩，就戴手套。然后有一块网啊，爱个绑起来。啊，若无网啊，就变绑啊。水上这样。好，加炒5分钟啊！摕种塑胶面仔哦，顺咧洗安尼哦，甲面面的。甲迄油啊、垃圾啊、灰尘拢甲过落来。啊，再等下用水甲冲啊清气安尼就好啊。加炒5分钟哦。啊，今摆示范啊，做先强啊。啊，伊油的垃圾啊，就拢留落。啊，等涂骹搁清清的安尼就好。啊，有诶，这有水管啊，甲摕出来清清；啊，有诶无水管就变。即台就无水管诶。油啊，腰子啊，冲啊清气哦。啊，无伊迄流离啊，可能会加然后欺骗就会歹去啊。要甲套起就好些，无要有加起来起片就会像安尼金金安尼，啊加无起来就搁乌油油安尼。伊即台伤久无洗啊，所以会安尼啊。啊，这网啊嘛是，哦，这我用啊个像像安尼，啊等下个倒转去啊，电甲切就使用啊。OK。